但是这个迷你7呢，它把这个 Apple Pencil Pro 呢作为了一个今年的卖点了，所以说它就是只能适配这个 Apple Pencil Pro。如果你说我已经有了这个第2代的 Apple Pencil 了，你给这个7呢，它是没办法用的，它吸也吸不结实，太搞笑了。这个真的是苹果就是割韭菜，说不好听话真的是割韭菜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因为你要说它设计不同啊，我觉得那都是找理由了。因为这个 USB-C 的版本呢，你看到没有？它就能给6去用，吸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这个 USB-C 的版本给6能用，然后呢给7，你猜怎么着？它就也能用。但是偏偏这个第2代的 Apple Pencil 呢，它给6能用，然后7就没办法用了。